跟堂哥合伙开烧烤店，1年净赚300万，年底分红他自己分掉297万，只扔给我3万块。店是我的，房租是我交的，你就是个烤串的，拿3万不少了。我看着桌角那只薄薄的信封，二话没说揣进兜里。行，哥，听你的。他以为我傻，以为我离了他的店就只能继续低头给人烤串。撑起耀祖烧烤城的从来不是他的招牌，而是我这双手。我用这3万块换了个重新开火的机会，租下菜市场后门的小门脸，买了2手烤炉、旧冰柜和1袋木炭。开业第1晚，我只卖了237块。堂哥站在路边笑得直不起腰。200多块够交电费吗？哈哈哈哈哈！就这小破门脸还想跟我烧烤城比？笑吧，餐饮这行最后看的是回头客。直到1个月后，我的小摊前排起长队。老板，再加10串羊肉，辣椒多放。他的烧烤城冷冷清清。哥，以后各烤各的吧。听说那天晚上他坐在空荡荡的店里喝了1宿酒，把前台收银机都砸坏了。1年前他开车到我家楼下，说店快扛不住了。守成，哥现在就缺你这种实在人，你回来帮哥一把，咱兄弟俩一起干。堂兄弟从小一起长大，我那时候信了。年底挣钱了，咱俩对半分。那时耀祖烧烤城半死不活，肉腥串小，客人来了2次就不来了。我没要底薪，没签合同，连入股协议都没写。都是自家兄弟，写那些玩意儿寒碜。现在想想，最寒碜的不是协议，是人心。总流水500万，刨去房租、人工、水电，还有肉钱、酒水、炭钱，这个数跟我估的差不多。净利润300万。300万，在我们县城已经是实打实的大钱。这是你的。信封落在桌上，啪的一声，很轻。多少？3万。他像给了我30万，可我心里一下沉了下去。哥，净赚300万，我拿3万。守成，账不是你这么算的。店是我的，房租是我交的，营业执照是我的，招牌也是我打出来的。你呢？你就是在后厨烤串。这句话一出来，我忽然不生气了，像炉子里的炭被铁盖压住，只剩里面闷着红光。我只是烤串的。哼，那不然呢？年底再给你3万，已经够意思了。这张脸我看了20多年。小时候他偷邻居家的杏，是我替他扛了一半。他谈对象没钱买手机，我把攒了半年的工资借给他。守成，哥真扛不住了，你回来帮我一把。我回来了，现在分钱了，我又成了烤串的。我妈腰疼住院，我只请了半天假。徐婉晴生日那天，我答应陪她吃饭，却又被3桌客人绊住。我从下午烤到凌晨，连一句生日快乐都没顾上说。看见没，我弟手艺一绝。兄弟俩现在分钱了，我又成了烤串的。我伸手拿起信封，没拆没数，直接揣进兜里。这就对了嘛，守正，人得知足，明年好好干，店里还要扩2间包厢。行，都是一家人，别因为钱伤感情。听你的。他没听懂，或者说他根本不在乎。干啥去？拿东西。墙上挂着一把旧剔骨刀，刀柄被我磨得发亮。这把刀跟了我6年，切肉、剔筋、片腰子都靠它。还有我的腌料本，里面写着不同季节怎么处理肉。这些东西林耀祖从来没认真看过。林守正，你什么意思？哥，今晚我就不住店里了。你不住店里住哪儿？回家。那明天呢？明天还有2桌预定。明天你让别人烤吧。你跟我耍脾气？没有。没有，你收拾东西干什么？我就是个烤串的。烤串的想换个地方烤，不行吗？你别吓唬我。你有门面吗？有执照吗？有客人吗？这些桌子、客人招牌都是我的。没有我，你那点手艺连个屁都不是。今天出了这个门，明年就别想回来。哥，这1年，谢谢你给我饭吃，也谢谢你给我这3万块，就当我重新开张的钱。他的脸色一下僵住了。冷风迎面刮来，雪粒子打在脸上，生疼。3万块，
1年的辛苦，一场兄弟情。也好，钱不多，但够我知道什么叫各走各路。我回头看了一眼耀祖烧烤城的招牌，灯还亮着。从今晚开始，这块招牌跟我没关系了。钱够买2手烤炉，够租小门养，够我重新开张。而我林守诚也不再是谁家的烤串师傅，我是我自己的老板。我没回家，不是怕冷，是怕爸妈问。今年店里生意那么好，他给你分了多少？都怪我们没本事，帮不上你。要是说3万，我爸血压都能钻到6楼，所以我站了半天，最后钻进拉面馆。吃啥？牛肉面，大碗。加肉不？都这样了，还不加肉，那我这1年真白烤了。面挺筋道，牛肉也挺薄。你下班没？我刚关店，给你留了杯热奶茶。下了。你过来拿啊！冷的我怀疑上辈子是塑料袋。我不过去了。你声音不对。没有。林守诚，你别拿糊弄顾客那套糊弄我。分账了。分多少？3万。3万？300万利润他就给你3万？他脑子上羊油糊住了吗？你在哪儿？在老马拉面。林守诚，那你打算怎么办？自己干。哼，我就知道。可我现在就3万。准确点儿，你还有刀、腌料本、1双手，还有我。我想租个小门脸。哪儿？菜市场后门那条巷子。老孙家那个卤菜店。我盯那地方很久了。雪停了，地上湿得像铺了一浮层碎玻璃。旺铺出租，写得很有感情。旺不旺另说。这里以前卖卤菜，夏天苍蝇比顾客多。确定。我连林耀祖都忍了1年，这地方比他干净多了。这地方白天乱，晚上却有人走，闻见炭火和羊油味儿，买10串带走不难。位置偏了点。偏有偏的好处，林耀祖看不上。这倒是。你好，门面出租吗？租3800，押2付3。押2付319000，剩下的钱紧得吓人。大叔，能不能押1付3？小伙子，你当我做慈善啊？我做烧烤，排烟我装，卫生我自己搞。烧烤那更不行，油烟大。您这门面空了半年，再空下去都快长蘑菇了。押1付3，15000，我明天就签。哼，你小子嘴挺会说。明天9点来看店。怕啦？不是，是兴奋。老板，提前祝你开业大吉。8字还没1撇呢。这不有1撇了吗？守诚，闹够了没有？明天早点回来，别耽误店里生意。哥，我不回去了。行啊，有骨气，我看你能撑几天。就这儿了。炉子还没点，但我心里的火已经烧起来了。第2天早上9点，我准时到了菜市场后门。就你俩？就我俩。叔，他1天烤2000串，蚊子见了都绕道飞。这地方确实挺有故事。就是故事有点馊。空了半年，味儿肯定有点，收拾收拾就好。差是差了点，但能干。烤炉摆门口，香味往巷子里飘。冰柜靠左，调料架放右边，操作台贴墙。怎么样？能租。你不再砍砍？押1付3，15000。15000。昨天林耀祖说我没有门面，现在有了。虽然小的像大号储物间，墙角还有老住户。老板，再往前走2步就破产了。接下来1整天，我像被人上了发条。兄弟，好眼光，这炉子9成新。这9成新是从报废那天开始算的。做生意嘛，主要看缘分。那咱俩缘分浅点，便宜点。8600，再加1把旧蒲扇，羊腿、鸡翅、牛油，钱一笔一笔划出去。奇怪的是，我不慌。以前心疼的是别人的利润，
现在花的是自己的明天。先凑合用，等你赚了钱再换发光招牌。第一次，我的名字挂在了门口。你还是去擦桌子吧，我怕你先学会挂号。我心里一动，第一位顾客要来了。老板，烤面筋多少钱？3块。算了，前面2块5。开门红，红的不明显。不是没人路过，是路过的人都在看。老板，20串羊肉，2个馒头片。跑夜路的人吃太辣，容易烧胃。老板，你这羊肉可以啊。可以就常来。常来可以，能不能便宜点？不能。当天现切，真羊肉，5块1串。云岚鸡翅饭起来。你要觉得不值，这顿我请。老板，明天还在不？只要没赔死，就在。10点以后又来了3波客人。烧炭的咋能没有红薯？老板，发表一下开业感言。挺好，至少不是0。你要扔，这得100多块呢。今天扔100多，心疼；明天砸招牌，更疼。林守成，你这人有时候挺傻的。我知道，开业第1晚流水237，赔钱受冻。生意不是靠第1晚做起来的。怎么了？一大早捡钱啦？20串也是预定，最难的是让第一个人愿意回头。钱不多，不能乱压货，但该用好的不能省。守成，好好干，真正懂货的是你，不是你哥。刘叔，肉切好点，别让第一批客人吃出筋。就这儿，别看地方破，串真行。鼻子要是先投降，嘴也硬不了多久。老板，刚才我说话是不是有点大声？还行，没盖过炉子声。20串变40串，2个馒头片变6个。守成，鸡翅4个，烤精点，昨天那味儿不错。梦里肯不收钱，现实里收。你小子一点优惠不给。刚开业，还没资格大方。巷子里的烟火气终于有了点样子。我一眼就认出来了，赵姐。林守成，赵姐，还真是你，闻着味儿不对，像以前耀祖刚开业那阵儿。现在自己烤了。10串羊肉，2个鸡翅，1串腰子，少辣。腰子今天没有，下午没买到好的，不卖。还是你这脾气。他的口味我记得，羊肉焦边，鸡翅皮脆，少辣，多孜然。就是这个味儿。耀祖那边最近不对劲儿，鸡翅烤得跟鞋垫似的。姐，您嘴没老，是他们手艺塌方了。你这小姑娘会说话。客人认的不是耀祖，是味儿，是人。那天晚上巷子明显热闹了起来。赵姐瘦了。算了，你俩像已经内部消化了。1386不算多，但比第1晚翻了好几倍。明天多备点肉，炉子里的火压灭了，可真正的火才刚刚烧起来。咋不来了？老板，你别怪我说话直，你家最近味儿不太对。啥叫味儿不太对？一个吃烤串的还吃出优越感了，这不是第一个这么说的人。老王，好好干，我这店客流大，工资不是问题。老板放心，烤串不就是刷油、打料、翻面吗？这叫压了，这都能拿去写毛笔字了。老板，这炉子跟我以前用的不一样，炭火太冲。守成，干啥呢？串串，还真摆上摊了。生意咋样啊？一天能卖300不？还行，哥给你个台阶，明天回来吧。后厨离不开人。回来干什么？怎么算工资？你跟哥还谈工资？那谈什么？谈感情。差不多得了，你那小摊能撑多久？回来，明天我给你涨点，1个月8000。年底300万利润，你分我3万，现在让我回去。店是我的，我给你多少是情分。你别不识抬举，你那点手艺，出了我店门谁认识你？老板，今天鸡翅给我留了没？我现在挺忙的。忙啥？忙着赔钱。忙着烤串。用，随便用，回头给我烤2个鸡翅就行。钱照收。9点羊肉没了，10点鸡翅没了
10点半馒头片也没了。老板，啥都没了，那我来这儿干啥？扣掉成本，终于有了赚头，不多，但很实在。老板，明天还按今天这个腌料来。按个屁，味儿都跑人家摊上去了。走的不是一个烤串的，是耀祖烧烤城的味儿。给我印一批传单，越快越好。他觉得做生意拼的是便宜，可便宜抢不走一口真味道。林耀祖最大的优点是反应快，最大的缺点是反应快了也没用。没醒呢，谁家大早上卖羊肉串？老板，晚上来吃烧烤啊，买10送10。宣传图里都还得用我的手。收，留着电炉子。林耀祖急了，急得挺有排面，还印了彩页。买10送10，他这是把羊肉串卖成牙签生意啊？真羊肉有成本，碳有成本，人工、房租、水电都不是天上掉的。他不会又在肉上动心思吧？不是不会，是已经开始了。刘叔，今天要2条羊腿。守成，你那个堂哥今天早上也来了，他卖什么？没在我这儿买，嫌我贵，去了后面冷冻区。烧烤这行口碑攒起来慢，砸起来就一晚上。刘叔，我胆小，怕顾客骂。赵姐50串，胖哥30串多辣，王师傅4个鸡翅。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来收保护费的。哟，真舍得下本啊！全羊腿肉，顾客吃得出来。烧烤拼的是人气和价格，我2块9还买10送10，你拿什么争？你都买10送10了，咋还有空来聊天？客人不够送啊？徐婉晴，这是我们林家的事儿，你少掺和。分红时说他只是烤串的，现在说林家的事儿，你家门槛挺灵活啊。哥，你要吃串我欢迎，要吵架前面路宽，适合发挥。行，嘴硬，我看你还能硬几天。慢走啊，传单别乱扔，影响市容。挺文明，适合上墙。你羊肉5块，人家2块9还买10送10，这也太贵了吧？当天现切羊腿肉5块1串，觉得不值，吃完我退钱。老板，对面买10送10，你有什么活动没有？有，买10串送你10根签子。贵是贵，但它香啊。他这样低价抢客，咱们怎么办？不降价吗？不降，冲便宜走的也会冲别的便宜走。守成，林耀祖这是疯了，你别跟他降价，我们跑夜班的，吃东西就图个踏实。做生意最怕没人懂，有人懂就值了。流水比前一天少了点，低价活动确实抢走了一些人。他这么搞真烦，烦就对了，说明他怕了。林守成，你会赢的。这么相信我？低价能拉来热闹，但烧烤终究要进嘴，真假藏不住。这还用猜？肯定是林耀祖干的。骂人能证明肉新鲜，那就把饭碗端出来，给他们看清楚。对造谣的人客气，就是对自己缺德。我这人胆小，怕谣言。老板，你这真是现切啊？你看着像假的。哥，这肉要是冻的，我把我电动车啃了。别啃，我还得修。新鲜羊腿，现场处理。老板话少，但肉真。守成，群里有人说你用冻肉，我跟他吵了20分钟。赵姐，辛苦。这招好，别人泼脏水，你得把水桶夺过来给大家看。各位看清楚啊，现场切，现穿，童叟无欺。刘叔，给你添麻烦了，你是不是得罪人了？今晚3拨人问我你是不是买鲜肉，不过也不算麻烦。问完你，顺手买肉回家涮火锅。你看，谣言都带动周边经济了。林耀祖要是知道，估计能气得把传单吃了。有人说我家用冻肉，老板直接把羊腿摆门口切。今天肉腌好了没？腌好了，就是那批肉解冻以后水有点多。重料腌，多放孜然辣椒，客人喝点酒吃不出来。肉没了，冰柜里没有，不能再烤点儿。明天多备，今天没肉就是没肉。那明天给我留30串。评论全倒向我们了，还有人说你是县城烧烤界透明厨房。透明厨房谈不上，小摊子别吹太大。林耀祖低价没抢过来，造谣又被打回去，只会更急。一个人越急，越容易走错路。真的东西摊开了看才更香。自从羊腿摆到门口现场切，生意像被添了把干柴。请问这是那个现场切羊腿的烧烤摊吗？是。你这地方也太隐蔽了，像烧烤界的密室逃脱。恭喜你，第1关通关成功，第2关排队。炉子还没点，客人先来。7点以后来，就只能闻味冲击。林守成，你这是开摊还是准备喂一个村？昨天没吃上的人太多。昨天那个小伙子闻了10分钟，走的时候像失恋。今天尽量让他练回来。7点不到，门口已经排了10几个人。几天前我想都不敢想，以前排队
是林耀祖出去吹牛的资本。现在队伍排在我自己的摊前。预定往左，堂食往右，串会熟，人不能急熟。老李，你吃烧烤还插队，丢不丢人？人越多越不能乱，越忙越要稳。这套动作我做了太多年，今天不敢闭眼。守城，你这烧烤味儿都飘我豆腐摊上了。大娘，明天给你烤2串。别明天，就今天。别挡路，把队伍往墙边带。都靠边靠边，想吃串得讲文明。不洒阻燃是吉祥。生意火是好事，但不能影响别人做生意。他来了。来就来，客人等着吃呢。哎，小伙子，车别停这儿，挡路了。可能是闻着味儿，又不好意思排队。10点半羊肉卖光，10点40鸡翅卖光，11点馒头片也没了。老板，你这摊有点东西，就是太难等。明天我尽量快。别，慢点也行，别糊弄。林守成，你这小摊今天赶上我奶茶店小半个月了。爸，守成，明晚你大伯家吃饭，你堂哥也去。你妈说都是一家人，别闹太僵。行，我去，不是认错，也不是求和，是把那笔账重新算一遍。鸡汤炖得挺香，就是屋里人的表情比油花还腻。哟，林老板来了。守成啊，你跟耀祖是堂兄弟，没必要闹这么僵。哥承认，那天分钱说话重了点，你回来后厨还是你管。怎么算？1个月1万，确实不少。那去年300万利润，我该拿多少？今天是吃饭，不是翻旧账。账不翻他也在那儿。300万你拿297万，给我3万，这叫多拿点儿。你没投钱，没担风险，你就出手艺，现在还抢自家人生意。对，我就是出手艺，所以我现在拿手艺自己吃饭，怎么又成不顾亲情了？你别忘了，你那点手艺是在我店里做起来的。耀祖，当初你半夜来我家求手聪帮你，说挣钱对半分。这1年，我儿子天天凌晨回来，手烫伤了还继续干，他是给你干活，不是给你当狗。我以为家里人不懂，原来我爸都看在眼里。从今以后，耀祖烧烤城是耀祖烧烤城，守城烧烤是守城烧烤，亲戚我认，生意各做各的。林守成，你别后悔。没吵赢，但站住了。那顿饭以后，林耀祖没再给我打电话，安静了2天。他是不是憋大招呢？可能在憋气。生意稳住了，但越稳越得把摊儿看好。守成，你堂哥又来了，嫌我贵，问便宜串料，我没卖，他转头去了后面冷库。别跟他比便宜，好肉不便宜，便宜没好肉。我知道。他真敢用问题肉？他不是敢不敢，是会不会觉得客人吃不出来。 2块5，他这是烤串还是做慈善？顾客有选择，我不能按着人家的头吃我的串。守成5块，耀祖那边便宜1半呢。老板，今天人少点啊。我朋友去了，说便宜是真便宜，味道也是真便宜。刚拉了个客人从耀祖那边出来，上车就问药店在哪儿。有些钱不能赚，赚了烫手。烫手的不是钱，是良心。那天流水比前一天少了30%。你今天少赚了，还要扔肉？今天不扔肉，明天可能就要扔招牌。良心这东西不是写在传单上的，是烤在串里的。我有种预感，林耀祖这批便宜肉很快就出事，而且不会是小事。守城，你看，吃坏了，救护车都来了。你猜中了。这种事猜中也不是好事。我刚从那边路过，门口乱成一团，一桌客人吃完没多久，2个肚子疼，1个吐了。 2块5还买10送10，天上掉馅饼也得先看是不是铁饼，吃点热的。顾客花钱吃夜宵，图的是高兴，不是去医院。这一晚，顾客看我的眼神不一样了。老板，你家肉没问题吧？今天下午3点20，老刘鲜肉铺现场切肉，现场串场串串。给我来20串。你可以先看，再决定吃不吃。耀祖那边视频传开了。你这卖的什么肉？我朋友吃
吃完都去医院了，谁知道你们吃坏的是不是我家的东西？进货凭证呢？标签为什么不全？药祖烧烤城暂停营业了。你不高兴？客人吃坏肚子，店也砸了口碑，有什么好高兴的？守城，后面你小心点，林耀祖不会认错，他只会觉得是你把他逼到这一步。以前后厨都是你管，店里出事你也脱不了干系。他要甩锅，而且甩得很快。我离开耀祖烧烤城已经10几天了，你想清楚再说。第二天早上，我是被一串电话吵醒的。林耀祖真把锅甩你身上了，说以前后不厨是你管的。截图发我，他不直接说是我，但每个字都往我身上引。之前后厨一直是我堂弟林守成负责，哪些货源是他以前留下的，我还得查。这些人已经开始骂到我们视频底下了，要不要发视频澄清？发，但不急着说，先拿证据。我以前在耀祖烧烤城的进货记录，凡是吃进肚子里的东西，我都爱记。行了行了，东西放哪儿，以后不用你管。这不就结了？发出去。还不够，他嫌我贵没买，那天问便宜串料，转头去了冷库。这回够了。我是林守成，守成烧烤老板，也是以前耀祖烧烤城的后厨师傅。我离店时间、后厨交接、原供货记录、出事前冷库进货证据都在这里。赚钱时他说我只是烤串的，出事时又说后厨是我管的。我不想撕破脸，但不能让脏水泼进饭碗。评论反过来了，非要把我逼死，把视频删了。亲戚不是你甩锅的免死家，配合调查，别再扯上我。招牌不是挂出来的，是一次次被人相信才立起来。守城，今天这串烤的有火气，火气都在炉子里。守城在的时候，菜蔫一点都不要。林老板，现在大家都知道你是清白的了。清白还不够，当初那笔账还没算。你记这么细？账本最老实，他不讲亲戚，也不讲面子。大伯，你能不能再发个视频，说你们兄弟有误会，别让事情太难看。他说问题肉跟我有关的时候，您怎么没让他别传？今晚我过去，但不是劝大家别传，是把账说清楚。林老板来了。守成，你这是干啥？算账。去年耀祖烧烤城总流水500万，扣完成本，净利润300万。这些数跟你当初说的对得上吧？他拿走297万，给我3万，然后告诉我店是他的，我只是个烤串的。你少装可怜，你没投钱。那你为什么一开始不说我是打工的？为什么店快倒闭时说合伙？为什么赚钱后才说我是烤串的？耀祖，这事儿你确实不地道，300万给3万，这账我都听不下去。耀祖烧烤以后赚也好赔也好跟我没关系，问题肉谁进的谁负责，别再拿亲戚2个字压我。你把我名声搞臭了，你满意了？你的名声不是我搞臭的，是你自己烤糊的。那明天呢？明天继续点新的火，算是把以前的火灭了。老顾客一句踏实，比广告说100遍放心都好使。后面的别急，老板就2只手，不是八爪鱼成精。火不能乱，人越多火越要稳。这次火起来不是因为吵架，是因为他们开始信我。那人看你好久了，不会是林耀祖派来的吧？林老板，我姓周，新叶市街招商营的，想请你过去看看。统一规划，铺面、排烟、水电、停车位都弄好了，就缺本地口碑招牌。您想怎么合作？给你一个位置，前2个月免租，第3个月开始正常租金，租金1个月1万2。12000，你这租金是相阻燃了吗？前2个月免租，人流大，桌子能摆开，去了说不定流水翻倍，成本也会翻倍，野葱得先算得过账。这个小门脸是起点，不是终点。人家现在信你，你得给他们一个更舒服的地方坐下吃。烤炉靠外，操作台靠里，出餐口放右边，收银台放门口。合同能不能先签3个月？做得起来继续，做不下来我也不拖欠。夜市街那位置你吃得下吗？别刚有点人气就真把自己当老板了。你以前也说我撑不了几天，后来我撑下来了。下一步，这次也试试。行，周经理，我再确认一下
3个月试租可以，前2个月免租，押金也能少交一点。搬店不是把炉子抬过去那么简单，前期投入一样少不了。咋了？夜市街反悔了？叶世杰同意了，但钱不太够。我可以借你。不用，我想先靠自己撑一下。你这人真是属烤炉的，外面看着硬，里面全是碳。守城，守城，哥错了。西西，今天太阳从烤炉里出来了。以前分钱是我不对，出事儿我也不该往你身上引。我听说你要去夜市街，所以呢，我出10万，你管味道，我管前面，股份重新谈，你4成，我6成。出10万占6成，这算盘珠子崩我脸上了。堂哥，你觉得我缺的是钱？我缺钱，但我不缺会算计我的钱。守城，你别把话说这么难听，我是真想帮你。可以，你出10万当借款，我按利息1年内还清。你不参与经营，不参与分红，不碰账本，不管后出。那我图什么林有成？你别不识好歹。这才是林耀祖刚才低头认错的样子，看着就不真。能不能做起来，我自己试；做不起来，也是我自己的事。我倒要看看你去了夜市街还能不能活。那他咋不拿10块钱买线头？李老板想好了，钱可以借，路可以难，但饭碗必须端在自己手里。签合同那天，我手心出了汗，不是害怕，是心疼钱。后悔了？像刚送走了亲儿子，他走的时候连声爸都没喊。开业定在周6，还有3天。我白天盯装修，晚上回旧摊开炉，凌晨再整理新店。这是守城烧烤的第1块招牌，陪我从237块烤到了夜市街。守城给你的，以后晚上没人跟我抢炭火味了。谢谢王师傅。夜市街离这儿也不远，好好干，别到了大地方就忘了小地方的规矩。肉不变，秤不变，良心不变。新店正式开业，没有花活，只有1块新招牌。紧张吗？怕没人来？怕来了以后我考不好，我考不好。老板，我来给你开张。赵姐，预定报名字，堂食往这边排。别急，老板不是神仙，但烤的比神仙实在。炉子大了，火汪了，可道理一样，火急了，肉就毁了。老板还是那个味儿。地方换了，手没飘。他以前说我就是个烤串的，现在我还是烤串的，只是这楼火不再替他烧。要不要过去说2句？老板，再来30串羊肉。好。那天晚上，守城烧烤一直忙到凌晨。林耀祖用3万块打发了我1年，今天我用自己的招牌1晚上烤回来了。林守城，你翻身了？还早，才刚开始。你来干什么？我来吃点东西。吃什么？10串羊肉，2个鸡翅。他认得这个味儿，只是以前他以为味道是招牌带来的。慢用。还是这个味儿。守城，我店转出去了，招牌拆了，设备也卖了，3万还你。当初我以为自己占了便宜，后来才知道是把自己的路堵死了。300万利润还3万，是不是少烤了点？钱你3万我拿了，账也算过了，这事到这儿就算了。以后饭可以一起吃，亲戚也可以认，但生意不能一起做。吃串啊，吃就好好吃，守城这儿的串别的没有，干净。老板，30串羊肉多辣，鸡翅4个，今天我牙口状态好。他大概终于明白，守城烧烤不是靠踩着谁起来的，是靠一串串肉，一张张进货单，一个个愿意回头的老顾客慢慢烤出来的。林老板，照这个人气，3个月试租都不用试了。守城，以前是哥不对，以后你好好干。会的。你还是这么不会说软话。烤串的手软就行。这串我请你，但以后各烤各的吧。真放下了，不恨了？没空恨，客人还等着呢。今晚流水3万4。当初那3万像刺一样扎了我很久，现在再看这个数字，忽然没那么疼了。耀祖烧烤城成了过